骑马、起码吹口哨，草原男人的快乐。呱呱呱呱哥，今天中午吃啥呀？今天,天吃点黄牛牛排、啊。哎哎 你们拍照玩吧，我进去煮牛排。嗯，好好拍啊。嗯，开始分割牛排。 先煮好了，可以煮了。哥，我帮你倒水。嗯。牛排冷水下锅。我们的黄标牛排只放一把大粒盐，黄豆粒这么大的大粒盐放一把。先煮它一个半小时，然后放萝卜再煮，盖上锅盖。嗯。 进去喝茶。嗯，牛排熟了。呃、汤都黄了，快捞吧。嗯嗯，一菜的那个，那个挺好的。哎，完事了，再捞点这个萝卜汤。嗯。好了你快进屋。嗯。快吃吧，来吧，小姨子，吃牛排。 再给你盛点汤。哥，我自己来。嗯。嗯，感觉上来了。来喝萝卜汤。自己来个牛排。我爱吃辣椒酱，顺便带点韭菜花。 这牛排味道可真美味了<唉>，嗯。大耳朵都不动，感觉上来了，嗯。那不寂寞。哦 姐夫，我吃饱了。嗯嗯，我先吃。嗯，来这个。